天手集团用什么品牌？ 我们天手公司是安踏旗下的一个代工厂，就是对安踏的品质要求也是比较严。那安踏也是我们国内的一线品牌了，就是对机台的设备啊那些要求也是蛮高的。那你们福山，我们是15年下半年就全厂全部80%是换到福山的那个机台的。那现在也是慢慢的在引进那些智能制造的。刀车的，对我们这个上里拉织带这一块，对员工那个操作方面也灵活的，不要那个脚去靠的，就是一体的，对员工也产生了效率。那工厂它也节省了成本。我们这种机台比以前好用多了，不用抬压脚，自己抬一下那个压脚就会起来。还有会自动，那油污也好了很多，说那个白色的也不会脏。